马上要过节了，孩子也放假了，今天做了几道简单的家常菜，家人都说太好吃了。清洗干净的猪肉切块，用绞馅机绞成肉馅，再绞上一点莲藕碎。秋天是吃莲藕的季节，和肉馅放在一起，加盐、白胡椒粉、适量的淀粉水，搅拌上劲，腌制片刻。等会儿咱们做个家常红烧莲藕丸子。豆腐切小块放入碗中，撒点淀粉拌匀，然后煎一下。豆腐煎至四面金黄，倒入这个秘制料汁，配料都打在字幕上了，酱汁裹满豆腐就可以装盘了。撒点葱花、白芝麻，一道脆皮糖醋豆腐就做好了。腌入味的肉馅用手团成一个个的肉丸，水开放进来煮熟，先捞出来。锅里再少来点油，放冰糖简单炒个糖色，炒到微微发黄，放丸子翻炒上色，倒入这个调好的料汁，煮到汤汁浓稠，裹满丸子装盘，撒点白芝麻、葱花。丸子这样做不但少油，而且满满的肉感中还有脆中带糯的莲藕，真的太好吃了。油热打入两颗鸡蛋炒散，成型了推到锅边，再少来点油，放葱花、蒜末爆香，来上半包外婆菜翻炒出香味儿。出锅前再放点青红椒提味儿，这道菜堪称下饭神菜，味道超赞。我还炒了一道蒜蓉菜心儿，咱们的晚饭就准备好了。